他到底是谁呢？咱们掌声有请。二位好，欢迎欢迎二位啊，给我们做个自我介绍。古有华佗寻麻沸，今由我来食中药。大家好，我是从小就泡在药材堆里的李萌慕容。大家好，我是慕容的爸爸，我叫李向前。我目前是一名中医大夫。不是有个小小的绰号啊，好像叫这个小中医啊。你今年多大呀？我今年12岁。怎么这么厉害啊？我们祖上300年前就是宫廷里的太医。哇哦。哦，一代一代传承下来的。对，到爸这儿已经是第9代了，然后我这是第10代。哦，是这样哈。刚才你提到了，其实从小是中医世家，又对中药非常的擅长。是的。擅长到什么程度啊？就是我认识很多种中药，有1000多种，蒙着眼睛也可以给他们识别出来。1000多种中药，这蒙着眼睛都能识别，你靠什么识别？靠摸的吗？摸呀，闻啊，都可以的。这咱不能开玩笑吧，慕容？不是，我最厉害的时候，60秒钟识别出了10种中药材，而且是蒙着眼睛的。不，你信吗？我是有点不信。你让我睁着眼睛看，我也识别不出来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来挑战一把，好，行不行？今天我来挑战一个60秒之内识别15种中药。我们的小慕容的蒙眼挑战摸中药的环节呢？这个马上就开始了哈，可以看到在我面前呢，这个桌子上有20种中药，规则特简单，60秒钟之内，你只要成功的摸准15款中药，说出它的名字，就算挑战成功。有没有信心呢？有，有信心哈。好，来，跟着我往这边来啊。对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手放在第一个上。我说3、2、1，计时开始之后，你就开始告诉我们它的名字，好吗？来，3、2、1，计时开始。生地、香砂、百合、一口钟、白芍，这完全靠手哎。何首乌、覆盆子、竹茹。这个是，先摸下。藕节、茵陈、郁金，还有最后的10秒钟。五元、桑瓢消、白及、龙骨、川芎、丁香、白果。3。这个是。2、1，时间。这个是山药。到。接下来，有请我们的陈老师为我们揭晓。刚才啊，我跟着小慕容一块儿来看，我发现我们的小慕容从中间跳过了一个，都摸对了，全部都正确了，全都对了。啊，我觉得这一点，我觉得印象也很深，就是，不清楚我就不说，是，但我也不会随便乱说，是是，这个态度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好的。恭喜小慕容挑战成功。你这两个，比如说这个哈，这个藕节的这个外形啊，跟这边的第二个香砂，这完全外形很像，你是怎么摸出来的？这个上面是有很多坑的，这个是上面有很多棱。我的天哪，哎，我问一下慕容的爸爸哈，像他这么厉害的在识别中药这个领域，这算是天赋还是后天是您教他的？他是从小对这个药材的有兴趣，因为我平常上班嘛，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带他，我都是把它装到那塑料袋里边去，给他当玩具的。日积月累了以后呢，他就我发现他就有这方面的天赋了。你小时候的话，他经常就缠着我爸爸啊，经常去问，有时候还偶尔跟你说个汤头。我觉得这个孩子还真不错啊。其实也是他有自己的兴趣在里面。对，您那么小就把这些药材拿给他玩，不怕他自己往嘴里塞呀？刚开始的就是小时候那山楂，反正经常吃。山楂。对，但是我不会把一些含毒的给孩子玩啊，这常规的。后边的话，他这个其实分辨这药材其实挺简单的，只是去锻炼一下孩子他这个专注力，让他坐在那儿有个事儿去做，这样的话他就会相对来说比较稳定一些。了解，中医是需要坐得住的。那如果今天挑战最后成功了，拿到这笔筑梦基金啊，这个钱怎么花呀？
我要把它拿去买一些中药材，然后让爸爸把它们制成方便吃的这些成药，然后把它分给我们班的同学们，让他们身体更加健康啊，让他们更快乐的学习吧。哎呦，你看看从小就这么懂事啊。其实孩子一直是比较懂事的啊，因为呢从小都是我妈妈带他，他呢这个老一辈人嘛比较珍惜这个生活，从小呢一直这个教育方式就是这样，孩子呢慢慢的就学会了。接下来的比赛啊，这选手也都是很厉害的，你这有信心吗？有信心。有信心哈。接下来给我们带来您的挑战宣言。中医慕容与众不同，在跨时代战书的舞台上，我要成为佼佼者。